大家好，今天是8月23号，比特币多单建议还是维持19号的20900点不变。昨天的下影线低点是略微又达到了20900点，现在是又拉上来。朋友是在问这个位置如果有做对，短线有没有大涨的可能性，或者是长线大牛市什么时候会来？我发现一个迹象，18年牛市的底部，它的时间跟15年牛市的底部的时间280天是非常的像哦。或者是这个位置1个小时跟4个小时，主力是不是已经现身了？在1个小时里面，等下来跟大家聊到底要怎么来观察。在复盘之前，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， 也可以用我们的邀请链接注册，像 BNOK 返优永久 20%， 或者是 Bybit 可以直接用新的邮箱注册，不用验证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目前的盘面，这个位置是70天了，70天前面几天一直在跟大家讲。如果要做多，我个人可能会选择就是这一个呈现的下影线的低点，是在20700点，是很重要的一个止损位。但是你要开单尽量看20900点有没有支撑哦。它其实是这一波比特币跌到18000美金附近，几个低点是在不断的走高，高点不断的在走高。我是有怀疑这一个矩形跌破，一直在怀疑啊。这个矩形跌破一根大长 K， 空方的主力为什么不乘胜追击？按以往的大崩盘的走势，像这种矩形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大崩盘一根大长 K 出来之后，一般都是第二天的重心马上再收在前面一天收盘价的下方，每一天收盘的重心都是收在前面一天收盘价的下方，就是重心不断的在下移啊，这边也是啊，所以我估计这个位置可能就是很重要的一片支撑区，你尽量设在20700点。那短线上在这个位置有没有看到多方主力显身的迹象？我们可以观察一下1个小时。1个小时前面有跟大家讲过，你尽量去观察一下，它如果在低位的区间要进行一个整理，有没有多方的量呢？这就是一个多方的量啊。明显观察就是盖住这里面的空方的量，当然这一根是比不过这一个量的，还是没有明显比这一根大，所以我的观点是不排除在这个位置已经有主力显示。为什么又收了一个下影线？现在是能上来到21400美金附近。那短线这个位置除了1个小时来观察，我们尽量观察一下它的一些均线组，这个位置大涨的可能性可能还是有一点牵强。它的时间就短线的时间，我们再跟大家聊一下吧。昨天有讲到它这个位置可能会横个，最理想的情况横个20天左右，就是前提我们要留一部分资金去预防，万一它真的把20700点给跌破，那你那一些资金就等嘛。那现在超短线上没有大涨的可能性，有可能就是它这个位置横个20天，把这个红色的20MA 拉到下方来，盘到位以后再看会不会有一个突破，类似一个塔形的一个对称。有可能就是这样子。然后还有一点我们可以观察一下4个小时，其实现在有看到好的迹象，就是有明显的多方表态。这里面是一个插入线、拇指线、拇指线，然后早上刚刚的这个位置是一个多方的吞没，可能也是在呼应高档的位置，这边是吞没，这其实也是一个插入线啊，这是一个吞没，这些都是空方的 K 线组。现在来到低档的位置，又有多方的K 线组出来，我的观点是，不然你尽量去观察这一波整理的话，20700点这个位置不要破，尽量逢低，要做期货的话逢低压回来买。那上方的压力就是21800美金，就这个上影线的位置啊，也是接近这一根 K 线大量，这一根 K 线全部都是压力啊。那长线什么时候会有大牛市？今天要跟大家聊一下啊。我刚刚是画了这一个区间，就是我们单看它的均线长线一定要去留意这个 120MA 跟 250MA， 目前还是向下的结构，时间可能还是不够啊，它可能会在这个位置低位，就算上去也可能不要追了，看有没有再压回，时间可能要拖到明年3月份。就是这里面刚刚给大家画的一个时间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这边才70天，我们再观察一下这两条线120天的成本，目前是在这一根，所以它还有接近49根左右才来到这个21000美金的低位区，还有49天。那250的呢？250我们可以看一下，它目前的成本是在这个位置，就是
250天前买的成本全部套在上方。如果主力要在这个位置把筹码没有震下来，就是说从高点慢慢的震下来，把筹码摊平到这个低点的位置，拉上去，它上面会有250天前或者是120天前买入的成本，在这边会有解压盘，它拉上去有可能也是会很累啊，所以有可能主力这个位置大盘就是利用时间来横。那时间横要横到什么时候？我们尽量去观察一下历史上它的一个底部。前面有跟大家讲过嘛，当时18年比特币的底部是在这一个3000美金左右啊，3000美金左右，这边的一个时间是接近100多天，130天左右。但是我发现一个迹象，我们再观察一下，当时从17年的历史高点下来之后，其实从这个位置已经就开始有筑底横盘的迹象，特别是在这个区间是非常的焦灼，根本就没法操作啊。像这种波段的行情怎么操作？那我的观点是，我们可以观察一下，我相信有可能主力早在这一个位置，接近5000到6000美金附近，这边就有开始筑底，把一些筹码吸到位以后，然后顺势利用手上的筹码，大举的灌下去啊，把一些在这个位置买的散户全部再下出去，然后这边再横了一个底部。其实看出来，因为以前老市场的一些经验也有看到一些手法，就是这样子横盘以后再灌压以后这边再横盘，上面是买了一部分筹码，然后利用手上的筹码去灌压完以后，在这个位置再低吸更低的筹码。然后我们可以看一下这个时间是不是接近280天。那我们要把均线加上去，就是它其实在这个区间的时候，也是因为这一条250的 MA 没有走好啊，从这一根开始突破完以后再横一段时间，才正式把这个250 MA 给它挑战。后面就是一个大牛市的行情，所以现在可能也是时间没有到位。那我们再看一下15年的当时的一个底部啊，我们用这个时间来观察，就是15年的这个底部是更明显啊。当时是比特币从13年的高点接近1200美金跌到180美金附近的这个低点，从这一个底部开始，我感觉可能有一点像这个位置啊。这个位置尽量去观察一下，它是破了这个60 MA 有没有可能再横，或者是再挑战，或者是会不会再下去，还是在这一个长线的底部区间，或者在这边再横一个区间，后面再突破有可能250 MA 过，也不一定是真的有效突破，时间会不会拉长到280天。所以我现在早上是计算了一下，就当下的时间如果是70天还差210天左右，那我们从9月份开始算，可能要计算到明年3月份。最后还是一样，可以订我们的 YouTube。